柜子，一整天的造型墙面全部都是收纳柜。哇，就连走到了上方也全部都是收纳空间哎！到底幸福魔法师是怎么办到的呢？赶快跟倩宇一起去瞧瞧哦！王文凯设计师长达16年的设计经验，最擅长巴洛克等设计风格，今天将第一次展现他的收纳功力哦。今天我们要看的这个家呢，相信看完之后观众朋友会发出一些惊叹声，然后问说怎么可能，那到底原因在哪里呢？我们就一一的剖析给大家咯。首先我们先跟王设计师我们来聊一下好了，这个房子大概多少坪？实际面积只有45坪。45坪，但是屋主的要求还蛮多的哦。他的需求很高。对，他除了希望我们创造多一点的空间给他以外，另外收纳也是一个很大的重点。他原来45坪有几房？原来是只有3房啊。那我们必须要创造第4个房间出来。这个是大考验哦，所以我才会跟观众朋友讲说，看完这整个空间呢，你一定会说怎么可能，这看起来好大哦。玄关原来的格局是这样子吗？原本它的这个空间哦，它的空间感非常好。那如果说单纯只是把这个空间拿来做玄关用，我是觉得有点浪费，有点可惜。所以它部分拿来做玄关，部分呢就帮屋主设计了书房。书房的位置在哪里？书房位置就在玄关的尽头。在哪边？在这个位置。哦，我以为这只是一个端景的墙面造型哎。是，它因为它是位在玄关的部分，所以我们必须要让玄关有一些惊喜。那我的设计比较喜欢去走创造每一个部分的一个端景，让生活更多的乐趣。设计师，我发现这边这一块啊，木纹它有对花耶。是，这块木头它是全木的3型木。那当初客户的诉求，他是希望他喜欢的木皮是深色的胡桃木，像旁边这样，旁边这样的颜色，对这些光。那因为如果这一整片全部做胡桃木，那压迫感会很重。所以我们建议客户可以换一个材质，那因为全木的特色，它的3型木会非常明显，它一样可以做出一些比较趣味的拼花效果出来。那颜色本来是这样的吗？不是，全木颜色是淡的。那我们会跟客户沟通使用这个颜色，就是因为它染得有点带金，金会有点带彩的感觉。OK， 所以来的人呢都是看到这个都是带彩，然后进到房子里面的。对。好，那你刚刚说，其实照你解释之后，我发现原来连后面书房那块区域原本都是玄关。对。所以它玄关呢，它的如果客人跟朋友很多的话，玄关的收纳量一定也要很惊人哦。对。那我们来看一下鞋子放哪里哦。这一整片都是吗？对。这一整片都是鞋柜哦。全部都是收纳。哇，我们可以打开来看看吗？可以。这上面是收纳，对，下方也是，下方也是收纳，而且中间你还可以帮他们放了一些可以摆自己收藏品的地方。对，因为这边的玄关的设计也是一样，这个诉求在木皮的那个设定之下，可能也会让整个空间变得很暗沉，然后压迫感，所以我们中间跳掉剩下的空间做喷漆的处理，把每个段落明显的分辨出来。等一下，这个不是柱子哦，不是，这也是收纳。哇，这个也是收纳哦，没错。哇，这个收纳的量很大耶。很大，这边的收纳量大概我们统计过，如果光鞋子500双应该没有。我好棒哦，我最喜欢这样的设计了。如果女生有很多的鞋子的话，真的摆在这边又方便。